哎，同学大家好，我们要看第二章支流电路。支流电路在统测往年的统测试题大概出的最多，很重要，也就是我们对电路分析最基本的部分哈。那第一个二，它里面总共有四个节，二之一讨论是欧姆定律。对欧姆定律来讲，同学大概应该最熟悉的 V 等 IR 公式是 V 等 IR， 所以他讨论了，他讨论的是电压、电流这三个电阻互相的关系。或者是公式的计算啊，问题它的计算，讨论它的成正比、成反比。同学记得三个变数里面，要讨论一个当固定，那这两个等号同一边成反比关系。所以电压一定的时候，电流、电阻成反比；在等号两边，电流一定的时候，电压跟电阻成正比；在电阻一定的时候，电压跟电流成正比哈，等号两边大概成正比关系，等号同一边代表成反比关系哈，这是讨论这个部分而已。二之二讨论到是克西和夫，有两个定律，一个叫电压定律 KVL， 克西和夫电压定律。一个是电流定律 KCL 啊，电压定律跟电流定律。那这个题的记得它是讲的回路，回路中所有电器元件的电压总和为零，电压总和为零代表有正有负，原则上压升为正，压降为负。那左右两边一边压升一边压降啊，克西和夫电流定律讲的是节点，经过节点的电流，节点的电流和为零，记得这观念。那有正为负，原则上流入为正，流出为负，节点上有流进来的，有流出去的，同样一个点。那回路要构成回路，出去要回来，构成回路，大回路、小回路都没有关系。任何回路中电压和一定是零，那有压升跟压降。好，二十三讲到是串并联电路，串并联，串联电路有串联电路的特性，并联有并联电路的特性，啊，这是最重要的。那再来第四个讲电功率。电功率刚才的公式 P 等于 IV 等于 I 平方 R 等于 R 分的 V 平方或等于 T 分之 W 啊，就通通是电功率。电功率单位有瓦特有马力啊。那串并联，所以最重要是在串并联分析。我们在电路里面不外乎是串联的关系或并联的关系。同学一定要记得我们的串联电路电阻变大，串联用加的电阻变大，电流相同，大家电流都一样，这是最大特点。电压回路电压总电压等于各分电压之和，所以我们讲回路电压就讲串联电路跟互相串联之间的关系啊。我们在讲并联电路的时候，电阻导数 R1 分之一加 R2 分之一，其实我们要把它简化的时候，两颗电阻用两条斜线在代表表示并联。那记得口诀叫分母相加分值相乘，分母相加，所以并联之后的总电阻，并联之后总电阻哈 ，R
我们就这样标。假设这个电阻是两颗电阻并起来的 R1 跟 R2， 口诀叫分母相加分子相乘就好了，就透过这导数转过来而已。好，重要是它的电压大家都一样，并联电压就并联的重点电压一样，所以它的电流并接才会有节点为各分电流之和，流入流出，所以并联才有节点。譬如说，简单一个很简单的电路，这电路，这叫 V1， 叫 V2，R1，R2，R3。所以你看，黄色。假设黄色代表回路，回路哈，那我们这边就有一个小回路，两个小回路，再来一个，三个，第三个大回路。好，再来讲节点，它就是一个节点，有流入跟流出，它就是一个节点啊，并接流入啊，它就是一个节点，它一个节点，那我们就可以讨论克西和夫的流定律，讨论节点。流进来流出去，流进来流出去，流进来流出去，啊，节点电流和为零，回路电压和为零，压升压降，所以压升压降，回路从这个地方出去，从那边回来，大回路串接接过来，所以假设我们像目前这个电压是十伏特，这个电压是二十伏特。它是五欧姆，它是二十欧姆，这地方是十五欧姆，啊，十五欧姆的话会出现，啊，这是十五欧姆啊，建好了，现在我们看，按照我们的克西和夫。定律，回路压升等于压降，所以负正是十伏特，那它一定也是十伏特。压升压降，总电压和为零，负正是压升，正负是压降，所以它十伏特。那你也可以讲它并联，它们两个是并联关系。那这两个并联的话，它十伏特，它也十伏特，所以我们知道欧姆定律，它电流两安培。这个地方二十伏特，二十欧姆，并联压升等于压降，所以这个地方电流是一安培，它一安培，因为它二十伏特，欧姆定律二十欧姆，二十伏特一安培。这大回路负正，负正叫压升，它叫压降，二十加十三十伏特，负正负正压升，它是三十伏特，它是三十伏特。那它当然就是它电流两安培。好，所以按照克西和夫电压定律，我们就知道电路分析，电路分析就是利用到克西和夫电压定律，十伏特十伏特，五欧姆两安培，二十伏特二十伏特，它二十伏特压降二十伏特，二十欧姆一安培。好，现在我们看节点，流入等于流出，往下两安培，这叫流出，往右边过来两安培，所以它这条电路一定是四安培。克西和夫电流定律，流入节点的电流，电流和为零，以流入为正，流出为负，流入四安培，流出来两安培，往这边两安培，这个点往下一安培流进来，往流进来两安培，所以这条线一定是三安培。所以流过二十伏特三安培，流过十伏特是四安培，这个节点往下流两安培，往下流一安培。那对这节点来讲，流入两安培，流出一安培，所以它往右左边走一定是一安培。这个节点流过来是一安培，流过来是三安培，它流过来一定是四安培。所以十伏特经过十伏特是四安培，经过二十伏特是三安培，
经过这条导线是一安培，经过 R1 5欧姆的是2安培，经过20欧姆是1安培，经过15欧姆是3安培。这个电路分析我们就可以透过克西和夫电压电力的讨论，回路电压，电压和为零，可以透过克西和夫电流定律讨论节点电流和为零，这叫电路分析，这叫电路分析。所以我们在电路分析里面记得要善用第一个欧姆定律啊，透过欧姆定律知道它的电流电阻电压的关系，透过克西和夫的电压定律或电流定律，再或者是有串并联电路的讨论，串并联回路的讨论啊。所以这个电路分析的话，原则上以并联来讨论，当然这个电压跟这个电压这个并联关系，它们电压一样，这边是十伏特，这边是20伏特，这边是30伏特，并联电压一定相同。以串联来讲，以串联啊，那这个电路当然从这个地方过来，可是因为它串联这边一个节点，所以不是纯串联的。我们用克西和夫电压定律跟电流定律去分析，电路分析不外乎串联跟并联的讨论。所以我们在二之一欧姆定律、二之二克西和夫电压定律跟电流定律，在二之三串并联电路，当然含啊各种不同的讨论。这里面我们看串并联电路里面讨论串并联电路总电阻、电流分压、功率比例啊，功率比例。为什么呢？串联电路它最大特点是电流相同。那我们有一个公式，V 等于 IR，P 等于 I 平方 R。因为串联的最大特点是电流相同，电流一样，等号两边电阻跟电压成正比，所以串联电路里面的电阻越大，电压越高；串联电路里面的电阻越大，电功率越大。因此，它的 P1 比 P2 比等于 V1。比 V2 等于 R1 比 R2， 这叫正比关系。正比啊，电阻越大了，电压就越高，电功率就越大。对并联来讲一样，用 V 等 IR， 用 P 等于 R 分之 V 平方。好，它的最大特点是电压一样，电压一样，等号两边电流跟电阻成反比关系，表示电阻小电流大，电阻大电流小。再来 P 等于 R 分之 V 平方，电压一定，等号两边一个在分子一个在分母，可以写成 PR 等于 V 平方，电压一定，那两个成反比关系，电阻小电功率大。所以它的 P1 比 P2 一定等于 I1 比 I2，电流跟电功率一定成正比关系。为什么？因为电压一定，电流跟电功率成正比关系，可是它跟电阻成反比。还有更多成反比，就是 R1 分之一比上 R2 分之一成反比，记得导数，用导数的比哦哈，成反比。所以单一颗那比较简单，单一颗比较简单， P1比 P2 一定等于 R2 比 R1， 可是三颗的话 P1 比 P2 加上一个 P3， I1 比 I2 I3， 那一定等于所谓反比，你要把它通分，第一颗 R2 R3， 第二颗 R1 R2 R1 R3， 第三颗R1 R2， 所以 R2 R3 比上 R1 乘上 R3 比上 R1 乘上 R2， 啊，就是导数的概念，导数嘛，通分之后乘起来的结果，导数啊，啊，这叫反比的关系，比例概的概念，比例的概念啊。那电功率的计算，我们在第一章已经提过了，我们直接进入电路的分析。第十页里面的老师讲解第一题，
把120瓦特、24伏特跟60瓦特、12伏特的灯泡串联起来，接在24伏特，那下列何者正确？好，这种题目难度就会比较高了。提到串联电路，把两颗灯泡串联，串联在24伏特。这颗灯泡的规格是120瓦，24伏特。这颗灯泡的规格是60瓦，12伏特。灯泡本身唯一不变是灯丝的电阻，等于说它的灯丝电阻在串联。首先同学要先求，难度比较高，先求出它的灯丝电阻。灯丝电阻 R 等于 P 分之 V 平方，因为 P 等于 R 分之 V 平方，所以第一颗电阻，第一颗哈 V 是24乘上24， P 是120瓦，所以可知这个约掉24除以5 4.8 ohm， 所以第一颗是 4.8 ohm。 第二颗是 R1 哈 R2 一样 P 分之 V 平方，它的 P 是60瓦，12乘上12啊 V 是12伏特，所以它等于 2.4 ohm，它是2.4 ohm， 等于它电阻的比值是2:1，2:1，电阻越大电量越高，电阻越小电量越低，是2:1。24伏特2:1加起来是3，所以24伏特它是8伏特，它是16伏特。叫你用在24伏特，你现在用在16伏特；叫你用在12伏特，你用在8伏特。电量都在工作电量、安全电量以下，亮度会比较暗，亮不会烧坏，亮度比较暗不会烧坏哈。他问到第一个60瓦特的灯泡较亮，电流相同，电阻越大电功率一定越大，电功率越大越亮，所以这一颗灯泡还是比较亮，这颗灯泡比较暗，因为它电阻比较大，串联电路电阻比较大。所以60瓦特灯泡亮不对，是120瓦特叫亮 ，B 对 ，B 是对的。两个都灯泡反亮不会两个都不亮，会亮，亮度会比较暗，啊，灯泡会烧掉不会。好，现在问你，它的亮度是120瓦的，现在目前变成多少瓦？记得哈，这颗 P1 第一颗的原来是120瓦特，可是电压，叫你接到24伏特啊，你现在目前只有16伏特。假设你接到24伏特，它就120瓦了。可是你接到16伏特，跟电压平方成正比，所以等于120。再乘上这个16:8，心算就知道了，2/3。2/3平方4/9，480除以9。现在50几瓦，9×5=15，9327，928，927，9327啊，9×5=45，9327，3×9=3哈，353瓦特。现在目前这一颗是953.3瓦特，第二颗 P2 60瓦，乘上8。也是2/3，是60×9/4，等于240除以9，928，9654，26点多，大概26.6，好，26.6，所以当然瓦特数越大越亮。这颗比较亮，这颗比较暗，有电流，但是它没有烧坏，啊，因为它电压比较低。精算的电功率，它产生53.3，它产生26.6，两个加起来
大概差不多80啊，大概80瓦特啊，产生吧。如果并联的话，180，串联之后的瓦特数啊，但是并联要并在同一电压，那这个就烧掉了啊，所以它串联在安全范围内。因此我们计算上的话，电阻的分析，串联电路电流相同，电阻越大，电功率越大越亮，所以哪一个比较亮？当然是120瓦比较亮，因为它的电阻比较大。好，这第一个电路的分析。第一个讲的是串联电路，可是它的题目里面含有灯泡，要算出它灯丝电阻，啊，要会算，透过 P 等于 R 分之 V 平方 ，R 等于 P 分之 V 平方，算出它的灯丝电阻来讨论。